组和苏卡莫约吉德翁称霸男双美联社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世界羽联 BWF 日前公布本周世界排名，球后戴资颖以八冠积分 94,839 高居女单第一。不过还有更具载智力的组合，那就是印尼男双苏卡莫约吉德翁，积分累积10,989分，缔造男双史上首次突破10,000积分的纪录。这对印尼球王组合全英赛完成连霸，52周内参加15项赛事中，有多达10项赛事用最高积分，重要赛事包括马国、中国顶超赛、年终赛、全英赛都夺冠，累积破10,000积分，足足比第二名的丹麦组合还要高出15,065分，几乎看不到车尾灯。究竟他们多具载智力？在全英公开赛的四强赛中，这对印尼组合在4-3领先时，有一球对手明显打出界外，苏卡莫约做了一个帅气的挥棒落空，随后笑眯眯的，竟被裁判认为是挑衅对手，将分数判给对手。印尼组合虽然无奈，最后仍以直落2-1球。印尼组合缔造男双首见纪录，不过不是史上首次有选手积分突破10,000分，过去包括中国混双张楠赵云磊、中国男单陈龙、中国女单李雪芮、马国男单李宗伟、中国女双王小李于洋都曾缔造10,000积分。